大家好，我是张鑫，今天晚上想要跟老婆喝点小酒，我们来做一个非常好吃的葱油焖鸡，是一个非常好吃的家常下酒下饭菜。我觉得它是源自于山东济南的一道鲁菜，叫做黄焖鸡。这个葱油焖鸡它的配料没有黄焖鸡这么多，因为我们把它的青椒香菇给拿掉了，但是步骤简单了一点点，一样香醇好吃。不过我们很久没做鸡了，咱们今天来聊聊鸡吧。很多人在我的频道下面问了很多有关鸡的问题，可是大家可以回去查一下，我们已经请过养鸡博士，也到鸡场去照顾，也回答了很多大家有关鸡的问题，但是还是有很多好朋友在下面问，我们在这个影片的前头啊，再来回答几个大家最常问的问题。第一个大家最常问的不是先有鸡还是先有蛋，这是哲学问题，咱们没有办法回答哈。第一个问的是肉鸡到底养多久可以上市，老婆？30天左右，35天到42天，也就是5到6周的时间。但一般的有色鸡呢，防土鸡或者土鸡呢，大概要2个月，15周到16周，大概要到3个月到4个月。所以土鸡跟防土鸡跟肉鸡的价格差异在哪里，大家就知道喽。它多吃了这么久的饲料，而且占鸡舍占了这么久，而这个土鸡或者肉鸡大概也就只有怎么样35天到40天，所以价格的差异就在这里咯。那为什么土鸡防土鸡不把它继续养到20周或18周以上呢？成本太高了，一个是换肉率降低了，就是它会继续吃饲料，但是长肉的速度跟比率变低了。第二个是鸡的成熟期是在18周到20周，只要鸡一旦性成熟了，它的肉就会变得比较坚韧，而且会有一个特殊的味道，可能煮鸡汤或低鸡精会比较补，可是如果要吃肉的话就会变得比较难以入口。所以一般土鸡防土鸡15、16周就会抓来给吃了。老婆还有没有什么对鸡比较有问题的地方啊？抗生素啊，鸡到底有没有抗生素？坊间很多人传吃鸡都会吃到抗生素，鸡到底有没有用抗生素？嘿，跟各位报告，如果是一般的肉鸡，它还真有用点抗生素，不过它的抗生素不是用针打进去的，因为用针打要人，对不对？而且鸡会吓死，鸡小小只你怎么打？通常鸡在施用抗生素的时候大概是0到7天，也就是第一周的时候，所以它在第35天到第42天要出场的时候，基本上都会把抗生素完全代谢完毕。那鸡不打针，这抗生素是怎么吃进去的呢？就是投在饲料和水里面，让它自然吃进去。这就跟我们人的婴儿小时候需要打一些疫苗是一样的，免得它聚集在一起会传染病，然后整窝的鸡全部死光光。不过出场的时候基本上就没有什么抗生素的问题了。还有没有？鸡脖子好像不能吃。有人说鸡脖子跟鸡翅膀不能吃，为什么？因为针是在那里打的。我们刚讲了，第一个抗生素不会在那打，那鸡脖子可不可以吃？就可以吃了，它里面会有一些淋巴结，拆掉就好了。而且鸡脖子的肉特别好 吃。对。再来，有人担心的是不打那个抗生素会不会打生长激素啊？35天就成熟了，这鸡怎么能吃？一定是有打抗生长激素。大家想一想，生长激素多贵啊！你要让一只鸡长大一点、长快一点，打个生长激素要1000多块，可是，一只肉鸡也不过100块、200块而已，划不来。而且怎么打呢？有人说打在鸡翅膀的那个鸡翅膀尖，所以不要吃。小鸡这么小一只，你怎么打在它的翅膀尖呢？所以基本上这个是无稽之谈。所以鸡基本上不可能使用生长激素，抗生素使用投喂的也只有在第一周的时候。但是有一个小小的好问题，在这个地方跟大家讨论讨论。有一种鸡叫做乌骨鸡，对，乌骨鸡有一个特性，它有10粪屁，自己大出来的大便它自己会把它吃掉。这第一个听起来有点不卫生，第二个就是抗生素的问题。通常抗生素打进体内之后，我说会慢慢代谢掉，对不对？乌骨鸡麻烦，代谢掉之后它又把它吃回去，然后大出来它又把它吃回去，所以乌骨鸡身上的抗生素倒是一个比较值得考虑或者是思考一下的小问题。好嘞，话不多说，夏天天气热，咱们赶紧来分享这一道非常好吃的葱油焖鸡。老婆生 Hello 大家好，我是玉如姐。这道料理的新香料其实非常简单，因为刚才讲说我们不用那些什么香菇青椒，对对对，所以我们只剩新香料。新香料很简单，就是葱把它切断。这个葱呢，最主要是爆香的时候要用到，然后切一些小葱花，这小葱花是最后的时候装饰用的，对，好看的啊，配色用的。那这个我们就把它先放这边，对。再来另外一个新香料就是姜啊，姜也是一样，我们切一些片就好。
对，因为这个到时候我们也是要煸在油里面的，也是去腥增香的。再来就是辣椒的，辣椒也是一样，切到切大块啊。这个就是带一点点辣味，这样辛香料就已经全部都好了。这么快？对，然后剩的就是这个鸡翅，这个鸡翅啊，我今天准备了八只，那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鸡翅要怎么样把它就是分开来？你如果这样剁啊，会有碎骨头。对，有时候有碎骨头，你看哦，就从这样中间这个地方啊划下去以后，你其实你稍微这样子掰一下。你就会看到这两个关节中间会有一个缝隙，对，啊，你就这样子，然后滑下去，对，然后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小鸡腿，对不对？这个就是鸡翅，啊，很简单，啊，再看一次，啊，就是这样子切下去，啊，你看，其实我这样一切，刚好就切到关节，对，这么简单，等一下就全部把它切一切。可是你说那个乌骨鸡啊，其实我就是因为那时候听那个专家讲，他会吃十份，他有十份屁的时候。我那时候就觉得天啊，后来我就 不敢再吃乌骨鸡了。搞不好因为这样特别好吃，对。对，然后还大家知不知道乌骨鸡它的那个鸡爪啊，跟一般的鸡不一样？我问嘛。你不晓得吗？我不晓得啊。一般的鸡爪有几只？好像也是五只，对不对？四只。反正它乌骨鸡的会多一只，它会多一只，只要是乌骨鸡都是，所以乌骨鸡的鸡爪我也不敢吃。它可能比较接近恐龙哦。不晓得。好的，等一下把它全部都切一切。好嘞。你说我觉得这样太大，这中间还是一样，也是一样可以这样子切一下就开了。只要找到那个缝滑进去就开了。好，这个三节 ，OK。那我们现在准备下调味料，接下来我们就来下调味料。第一个先下米酒。米酒可以多一点没关系，去腥的。再来这个是酱油，酱油大概跟米酒差不多，嗯，然后加一点老抽，哦，这个上色用的，这个，上色吃起来更对味。对，然后蚝油，蚝油就是增添了一些比较鲜味，海鲜味。再来一些糖，其实还是要一点点糖哦，才会好吃。然后其实咸度已经够了哦。然后再来我们就加胡椒粉，我们就不再加盐巴了，就这样，这是基本的调味。好，然后我们就给它马杀鸡。老婆，你是马？对，我在杀马杀鸡。可是你是属猪哎，猪杀鸡。不是，我是属鱼，是我是鱼杀鸡。好，那这个我们就把它按摩一下。然后给它腌多久？就是，大概就是我们按摩一下之后呢。给它腌最少15分钟，然后我们再来进行下一个步骤。好嘞，你看像这个小棒腿的地方，这个肉其实蛮厚的，你在那个等一下在做的时候它不容易入味，所以我们就把它稍微这样子擦一下。嗯，对，心里有恨就把它当作扎小人一样扎一扎，好，这样你比较容易入味。好，锅子热了，这个油我先稍微多一些些，因为我们一定要来爆这个葱跟姜，就把它的那个香味先爆出来。嗯，因为我们之前做过一集辣椒酱啊，蒜蓉辣椒底油就是用这个来煸的。对对，煸好了以后才开始炒辣椒。哇，那个辣椒超好吃的，特香。对，好，那我们这个火呢，就先给它改中火，让它煸一下。葱油焖鸡，这个葱油一定要炼好。对。盖子可以把它盖着哦。好，这个大概还需要三分钟的时间。嗯，其实你闻到很香的那个葱跟姜的味道，就代表它差不多已经煸好了。对，好，那我现在先转小火。嗯，我把它捞出来，这个就不要了，它已经功成身退。嗯，味道提出来了。对，葱就是一定要煸到这样子，已经你看它变成是这种咖啡色的。对对，这个不要了哈。好，接着我们现在来煎鸡翅喽。好，就一样，同样这一锅，那把火转到中火开始煸。好，你看我这样子，一个一个把它拿出来。对，算油炸了。对对对。哇，其实它汁还很多哎。对，故意的。嗯。这汁你要留着。不要倒掉。等一下，我们最后是要把它拿来焖这个鸡肉，这个鸡肉我们就这样留。慢慢这样煎着煸炒它，嗯，然后就这样转着转着，把它煎到这样干干的，对，很漂亮哦。你看那样转着转着，我都没有翻它哦。现在我们要来翻，看一下它的背面。
就是大概就加这个颜色。上色。对。把它翻过来。处理净面，也会香。对啊，这样才好吃。好，你看煎到差不多这样子。嗯。啊，两面都已经有这个焦黄色了，这时候把刚才的这个汁。通通倒下来，倒进来，还有就是我们家有个辣椒，也倒进来。然后呢，我们现在这个时候，先把这个火转小一点，锅盖盖着，啊，就把那个汁收干就可以了，就好了。继续焖。对，小小火，哇。哇，漂亮漂亮，漂亮哈，好香啊！对，其实我刚才中间有稍微把它翻了一下，啊，大概是收到这样子。你看汤汁已经没了，这样就 OK 了。最后我们就熄火，啊，少一点葱花，这样子我们就起锅。水，哇，这样就出锅了。水呀，啊，好漂亮，好，在在在，酷，这样好，哇，超漂亮的吧？光闻呢就觉得特别香，葱油焖鸡两大特色，第一个要够油，第二个葱香味一定要够，葱香味如果没出来就称不上是葱油焖鸡了。非常漂亮，你看它一大盘哦，如果端上桌三两下，这个一定是第一个被消灭，超香。哎，不过讲到油，老婆我问你，嗯，鸡腿、鸡胸还有鸡翅膀，哪一个的脂肪含量最高？鸡翅膀。对，所以吃这道菜啊，你就别想减肥了，它就是油的。你看多漂亮，嗯，觉得啃鸡翅最开心了，好香，嗯，鸡皮也软软 Q Q 的，嗯，然后肉是嫩嫩的，然后整个香味都已经渗到骨头里面去了，不但皮肉，骨头里面都有这味道，嗯，所以骨头还拿来吸一吸，这全部都是葱香味，对。所以开始练那个葱姜油很重要。嗯，吃鸡翅膀要吃到这样。对，肉吃光光，骨头保持完整。这阵子天气实在太热了。对，大家还记得吗？倒啤酒，杯壁下流，沿着杯壁往下流，然后斜门歪道，就这个样子，泡泡就是刚刚好。三两根鸡翅，一两杯冰啤酒，这不就是人生吗？张金麦谈天都有新鲜事，今天分享这一道葱油焖鸡，咱们明天见，拜拜。